跟着何老师一起学简谱，今天我们来学唱一首老歌《牧羊曲》的简谱试唱。这是一首四二和四四的四小拍子，注意它的强弱不利的切换。一二三四，一二哆嗦啦哆嗦咪瑞咪，嗦啦哆嗦瑞哆瑞，咪嗦啦咪嗦哆咪瑞西啦，瑞咪瑞瑞西啦嗦。反复跟上，有助您的进步哟。明天见。